历史想前列，就来看番茄。大家好，我是番茄。刺杀作为从古流传至今的政治手段之一，尤其常见于高度集权的政权中。因为在那些社会，大部分的权力都集中在少部分人，甚至一个人身上，所以只要把那些集权者从物理上消失，就能轻松瓦解该个政权。接下来，我将向大家讲述那些历史上有名的成功或者失败的刺杀事件。郑哥作为中国历史上有名的被刺杀人物，据史载，他曾先后2次被人刺杀。首先就是最有名的荆轲刺秦事件。公元前227年，当时的秦国在郑哥的带领下，先后灭了韩、赵2国。而作为赵国的邻居燕国，看到赵国的灭亡后，顿时人心惶惶，生怕秦国的屠刀下一步挥向燕国。正所谓先发制人，擒贼先擒王。燕国太子丹觉得不能坐以待毙，任人鱼肉，便决定派他的手下荆轲前往秦国把郑哥干掉，还附上燕国地图1枚和秦国叛将樊於期的首级，来换取郑哥的信任和接见。接下来的事情，相信你们都知道了。郑哥凭着他秦王绕柱的风骚走位，多次躲避荆轲的刺杀，从而逃过一劫。最后，荆轲刺杀失败，被秦王的士兵砍杀了。众所周知，皇帝统一后，大多喜欢四处游历，并借此来巡视江山，而我们郑哥也是其中之一。公元前218年，郑哥在第2次东巡，经过博浪沙时，遭遇韩国旧臣张良和一名力士利用大铁锤的狙杀。幸运的是，郑哥又再一次证明了他命不该绝，丢出的铁锤并没有砸中他所坐的马车，再次逃过一劫。郑哥可谓是中国皇帝历史上少数遭遇2次刺杀还死不了的皇帝。公元前207年，刘邦率领军队抢先项羽一步攻进关中，消灭秦国。此举令本就对关中志在必得的项羽等人心生不满，并对于刘邦一行人感到忌惮，想趁刘邦尚未发育完全，把他扼杀在摇篮里。于是，公元前206年，项羽便派人邀请刘邦等人前往鸿门赴宴。由于情势逼人，刘邦不得拒绝，只好亲自赴宴。在宴会中，项羽的堂弟项庄便想借着舞剑的名义来刺杀刘邦，可惜最后被对刘邦有好感的项伯出面化解，刘邦最终才得以逃过一劫，并成为后来的汉高祖。凯撒作为罗马共和国最杰出的人物，带领罗马士兵东征西讨，北至英国，西至西班牙，东至德国，南至埃及，令当时罗马的版图迅速扩大好几倍。凯撒对罗马所做出的贡献，也令他在人民中的声望日渐增加，甚至还传出了要凯撒称帝的呼声。称帝的呼声也招来了当时罗马最高掌权者元老院的忌惮，他们怕凯撒称帝后，他们的权力会被削减，因此他们决定先下手为强。在公元前44年3月，派人用匕首刺杀凯撒。虽然凯撒一生未当过大帝，但他的功绩和声望也足以后人称他一声凯撒大帝。林肯，美国第16任总统，曾率领北方政权终结了美国南北内战，令美国得以废除落后的奴隶制度。可是同时，奴隶制度的废除也令支持奴隶制的南方政权人士感到不满。于是，一位支持南方政权的人士布斯便对林肯策划了一场刺杀。公元1865年4月，他趁林肯出外看戏，并且防卫疏于防范之际，开枪射杀了林肯。林肯经过一番救治后，仍然不治去世。而林肯去世时，美国才刚刚结束了南北战役5天。虽然林肯英年早逝，但是他为美国所做的事情，至今仍然影响着美国。以上这4个便是本人认为古今中外历史上有名的刺杀事件。大家觉得还有哪些刺杀事件对于历史影响深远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订阅、点赞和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。